找我这么急有什么事啊？那是有要紧的事儿，张哥。哎呀，真是。娘，满叔来了。八少爷来了，快来见三太婆。叫三太婆。三太婆。老了一点儿，胖了一点儿。好结实哎，今后家里的重活他都能干呢。他想请我做工人呢？不是，他是我们远房的亲戚，听到姐姐要结婚就赶来，特别告诉你一下入赘的礼节。啊，这么快啊？哎呀，不快不快，起码先要选个好日子啊。三太婆说了，不用挑日子了。哎呀，选日啊不如撞日啊，你是要入赘我们江家的，还挑什么日子嘛？选个好日子，婚姻可以美满一些嘛。难得你有这个想头啊。你是要入赘我们江家的，这个就无所谓了，不管是吉日撞日还是破日，天天过好日子。听说你老娘刚刚百年归老，咱们一定要她七日回魂，这个时候把这个婚事办了，这样让她回来的时候看到了也高兴嘛。我娘真的可以看到？你是要嫁入我们江家的，所以我们江家的家规你一定要一一遵守。这是我们江家的家规，也不多，这有38条，你拿去背熟了吧。还有什么吩咐啊？聘礼啊，这一两天就给你送过去。还有啊，在你结婚的前一天晚上，我这个老人家一定要亲自去给你上头，然后用花轿就把你接过来。大少爷，找了你半天，原来你在这儿。找我有事吗？看你这闷闷不乐的样子，是不是为入赘的事儿不开心？我被三太婆讲的38条家规搞得头昏眼花的。那你现在是不是想反悔？我长满虽然没什么优点，但是你放心，我会遵守诺言的。你全是因为你娘的遗言才娶我。你口里答应，心里难受。我知道我是一个寡妇，如果你要觉得实在委屈的话，这事就算了吧。江霞，我不是块木头，我知道你对我好，我以后一定会好好照顾你母子俩，我是说真的。你真的能把我放在心上吗？是，是我心。哎，小薇，一个人在哪玩呢？哎，你看我给你带上。
这个礼物你就留着做个纪念。回京城？是啊，如果二小姐有什么机会到京城的话，欢迎你来找我。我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去京城，不过星夜很乐意交高爷这样的朋友。咱们是朋友嘛，以后你就叫我高升好了。难得遇到那么谈得来的朋友，不如你也改口叫我星月。星月，好啊。说心里话，我要不是有要事在身，我还真想在这儿多待几天。人生不就这样子吗？分分合合。不过我相信我们总会再见面的。说得好，为了你这句话，高升相干为敬。等你半天了，这么晚找我有什么事啊？我买了一笔绸缎送给你。无缘无故送我礼物干嘛？哎，心月，因为我觉得这批绸缎对你特别合适。再说江家办喜事，这个你留着做件衣裳。谢谢啊，不用了。为什么？你都说了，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，你说有什么企图？没有什么企图啊。无功不受禄，你的东西啊，我不敢要。哎，心月你。我这不过借花献佛，你也知道不是我出钱，那一定是赌钱赢来的。对、啊、那种钱买的东西啊，我更不敢要。哎，心，好了，我走了，谢谢你今天来送我。我说过我们是朋友，你一路上小心。好的。你鬼鬼祟祟的干什么啊？我来保护你啊。这奇怪，难道我就保护不了二小姐吗？你是谁呀、啊？你凭什么保护她？好，我看你有几斤几两。身手不错，好说好说，先让你开开眼了。时辰不早了，今日你我难分高下，不过我想以后我们终会有机会的。随时奉陪了。二小姐，咱们京城见。嗯，后会有期，告辞了。哎，要走了，打完了。对呀，咱们京城见。哎，他是谁啊？知道我要去京城。他叫高升。高升？哇，想不到高升这个人真是阴险狡猾，哎，居然用古董来欺骗你们两个弱女子啊！啊，引你跟霞姐上钩，这种人心机太深，一定要提防，要提防才对啊！都怪我自己，一眼就看出那鼻烟壶非等闲之货，才会找到他的道，其实也不能怪高升呢。喂，佳人小姐，我们现在讨论的重点不是你的眼光好不好，是这个人的人格问题。他把你们都害得破了产，你还替他说话？起码他顶天立地，有正义感，出发点是为民除害，哪像你。我怎么了？
你的人格和他比起来也不怎么样嘛，对不对啊，长满？喂，你说话，大白天发白日梦啊？你到底有没有听见我们在说话？当然有了，全都听到了。你们的推断全部都有道理啊。喂，什么叫全部都有道理？考我啊！听好了啊，钱庄被封、县太爷被查这两件事，全部都是高升所引发的。废话，谁不知道？但是你两姐妹没有再被追究，就是鳌拜的功劳了。啊，对，啊，算了，这也是小事，不提了。我每天我带人查封钱庄的时候，真的是好担心你跟霞姐的安全。现在人没事就好了哈。有个人很可疑，何乐慧。我想何乐慧跟高升是一路的，他们两个都是为京城的贵人做事。贵人？嗯，鳌拜说的对，我觉得高升这个人深不可测，要小心点。我就说嘛，像高升这种人少接近为妙。哎，要不然像钱庄这种事会连连不断的接踵而来呀。我就说嘛，有些人明明是井底蛙，却扮大海龟，武功明明不怎么样，还敢跟别人交手，打肿脸充胖子。哎，江月小姐，我是在帮你啊，你是不是站错队了？哎，要不然你怎么老替那个阴险的家伙说话呢？我帮他说话又怎么样？而且他又没有害我和姐姐，而且关你什么事？你操什么心啊，井底蛙！喂，井底蛙什么意思？他的意思是叫癞蛤蟆别想吃天鹅肉了。走了，癞蛤蟆。喂，你真是好心没好报，你知不知道我现在很忙啊？我从百忙里头抽出时间来帮你们，这你们大概知道啊？撒谎都不会。建瑞营一向很闲，你忙什么？我说的是真的呀。你知不知道阿伯海现在把我们召集起来，让我们协助办案？办什么案啊？哎，听说啊，从京城里头逃出了一批乱党，东林党都逃到通州了。通州这么小，跑到这更容易被抓。骗我从来没吃过辣椒酱啊！我就负责抓人，其他一概不知了。撒谎！不信你。不会。爱信不信。久旱逢甘霖，他乡遇故知，洞房花烛夜，金榜题名时。姐，你明天即将要信奉人生四大乐事之一，说真的，你有什么感觉啊？高兴得说不出话来。可惜呀，快乐总是短暂的。姐夫明天入赘我们家以后，很快的就要离家上京。说真的，你会不会舍不得他？怎么会啊？我无所谓，就叫小别胜新婚。口是心非，我才不信。这种事儿啊，我比你有经验。就算我留得住你姐夫的人，也不一定能留住他的心啊。好男人本来就应该志在四方，他在那个小小的通缉寺里能有什么作为啊？再说了，我也不想让他总在寺庙里面做斋菜。现在难得有一个伯乐发现他，让他到京城大展拳脚，我呀支持还来不及呢。哇，姐，我今天才发现你好伟大。不过你有没有想过，你既然留不住他，那干脆跟他一块去好了。那怎么行？我怎么能留下你不管呢？谁说我要留下来了？反正啊，我们的钱庄已经被查封了，官府会不会还给我们还是个未知数。不如我们举家移居京城，东山再起。移居京城，这行吗？怎么了？你不赞成吗？不是啊，我只是在想，这么重要的事情应该事先跟你姐夫商量以后再做决定。千万别跟他说。姐，你也是知道的，姐夫这次入赘我们家是迫于无奈，他好不容易找到这条金蝉脱壳的方法，逃得远远的，要是知道我们要跟他上京去，还不找一大堆借口来阻止我们。那哎呀，姐别再犹豫了，听我的准没有错。那我们先让姐夫一个人上京城去吃吃苦，我肯定他很快就会熬不住的，到时候啊再给他来一个意外的惊喜。哼，什么意外的惊喜啊？到时候不要把他吓死就算好啊。不会的，姐你放心，到时候啊你想要他不爱死你都难。切。娘，我对你发誓，我以后不会再赌钱了，我一定会遵守诺言。
我已经如你所愿入赘江家，我想你应该含笑九泉，希望你保佑我和江霞白头到老，永结同心。娘，今天的行动是要抓住狡猾无比的东林乱党，据可靠密报，这群乱党正聚集在一个秘密的地方开着秘密的会议，大家记住，务必将他们一网打尽，立刻错杀，不许放过。东林，好，我们这次要抓谁？东林党，都给我进给他。把他给我包围了，一个不能跑。是。你给我看住了，大哥，你放心走吧，这事交给我钱柜了。有你的。批教文，大小姐请回。大贵请您下轿。下轿听没听到啊？不是应该有人扶我下轿吗？本来是有人背你的，但是他们一看是你太沉了，所以都跑掉了。现在请你自己下轿大姑爷。来啊！新姑爷，请留步，请留步，快拿火盆！火盆来了！你不会拿大盆来做火盆啊？少啰嗦，来做点火！新姑爷，快跳吧，跳了就兴旺了。越烧越旺，来跳！快点，快点！哇，厉害！身躯那么庞大，还如此敏捷，裤子差点都被烧掉了。好，下一个节目拜堂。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，进入洞房。哎。终于大功告成了，哎呀，走了，别休息了。
姑娘，你别打，我不是贼。你是谁？姑娘，别嚷嚷。你快起来啊！我是东陵之士，官兵正在追捕我。哎哎哎哎！喂喂喂！受伤了？哦，喂，你醒醒啊！醒醒啊！哎，醒醒啊！天哪，醒醒！早上到现在什么都没吃，肚子好饿，真的好饿。哎呀，饿死我了，什么都没有，就花生跟瓜子，怎么够啊？哎呀，只有先吃点了。满叔，是我了。哎呀，小薇，被你吓一跳，你怎么会过来？我给你送烧鸡来了。还是你关心我，你怎么知道我肚子饿了？是娘让我送给你的，说你一大早没吃饭，一定很饿，所以让我送来的。哦。来，坐下一块吃。啊，你娘还蛮体贴的嘛。娘可体贴我了。哇！阿姨，被我吓着了吗？你怎么会在这里头啊？不找满叔啊？哦，啊，姐说啊，外面有很多客人，赶快去招呼去。哦，那我们出去吧。好啊。芝士，来，我扶你。啊，没有吧？停！你们奔西边去，停过来。是。三太婆，慢走。回去吧，回去吧。多谢啊。谢谢啊。嗯，多谢，慢走啊。告辞。哦。我没想到娶老公比嫁老公还累。你才知道啊，我比你还累呢。好，快进去吧。嗯。哎，姐，你不能进去。怎么了？因为你看啊，这里这么乱，你要我一个人收拾啊？有了长满，就不要我这个妹妹了。来来来，我让这两个醉猫帮你。他们不，我喂姐。哎。周雪，你们两个还在那边喝酒，快起来了！我要结婚，结婚，真是被你们气死！哎，海统领啊，你带这么多人来是来喝喜酒的吗？对不起啊，酒席已经散了。本统领奉命捉拿东陵乱党，特地来此搜寻，大家跟我进去。哎，走，起来。喂，哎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你怎么还在这儿啊？我这就走。哎呦，看你醉成这个样子，方便周旋，快到彩虹边走啊！我自己会走。哎哎，哎呀！干嘛看见我笑啊？我要那么呆啊？你看你，像新郎子等新娘。我累了，坐下来休息一下。你既然这么累，就早点睡吧。好啊，你习惯睡里面还是外面？都可以啊。我喜欢睡外面，你喜欢睡里面呢？都可以啊。怎么可以随便呢？会睡得不舒服啊。你说。啊，相公，我们不如先喝一杯合欢酒吧。哦。那我倒给你。哦，我去炒两个小菜。不用，我不饿。哦，你饿了？不饿，我不饿。那就不用了。哦。夫人，都满出来了。
不好意思。没关系。你都已经四处搜查过了，这里根本没有乱党啊！什么事啊？这么吵？姐，市海统领说要抓东林乱党，要搜查你们的房间。东林乱党怎么会跑到我们家里来啊？大小姐，本统领知道今天是贵府的迎亲之日，路过此处，特地来给您贺贺喜啊。喂，你刚刚明明不是这样讲的耶。当然，这贺喜的同时，顺便看看有没有乱党。您知道，这维护本地的治安也是本统领的职责范围嘛？啊。既然如此，也不能让你难做，进去看看吧。那就得罪了。我再提醒你一次哦，今天可是我姐大喜的日子，要是你搞得不吉利的话，可不是闹着玩的哦。新月小姐，我只是寻思来看一看，你别让我太为难了。您早点回去休息吧。我有一个朋友在你们房间。啊，在哪里啊？这是。这是。星月，他是谁啊？在下何宁，是东林党分舵的堂主。他就是乱党。多谢各位相救之恩，在下日后应当相报。姐，救人一命胜造七级佛陀，我们不能见死不救啊！走，小心点。不好意思啊，姐，打扰你洞房了。走吧，小心。小心啊！晚安。哎，我们先买酒喝了吧。哦，起来了啦！睡了一宿，为啥你那么心疼我，心月啊？谁心疼你啊？我是怕你冻死在我家门口。心月，你干什么去？我去吃早点。我跟你一起去。不是，我真的很羡慕长满，四肢发达，头脑简单，可很有福气啊，娶了江姐那么好的老婆，又温柔又体贴，虽然是入赘，可已经很不错了，还要去京城大显身手。哎，什么时候我能有这样的机会就好喽。你在建院营做得不开心啊？这小小队长有什么可开心的？那就不要做了。你不做做什么？我能有长满的一技之长就好了。那倒是，你不但没有一技之长，还有很多陋习。我就算有，你也不用说那么直接嘛。人无完人，长满也有不少陋习，可是江姐都能接受他，为什么你就不能接受？因为我不是我姐啊。可我对你是真心的呀。你在开玩笑吧？没有啊，真的。如果你要能接受我，我这一生就有希望。有希望。像你这种人啊，只有四个字可以形容，就是死心难改。
那我能改呢？你要是能改，就没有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这句话了。那不信咱俩赌。你看，才说你的老毛病就又犯了。依我看，光是嫖、赌、酒这三样，你这一辈子都改不了。今天就冲你这句话，哎，天上有太阳，地下有王八，有他们作证。我从今天起，我鳌拜一定要戒赌、戒酒、戒女人。不对，你也是女人，你不能戒。我戒嫖。那就等你戒了再来找我吧。哎，新月，新月，你看我誓也发了，愿也许了，你还不信我？信你才怪。好香啊，相公啊，你怎么不多睡一会儿？一大早就跑到厨房里来忙。我喜欢煮东西嘛，在厨房里煮东西我最开心了。那你跟我在一起的时光呢？我一个人就可以了，这里油烟大，你出去吧。不嘛，我要帮你做菜，我不行，盛粥捧碟总可以吧？昨晚睡得好不好啊？啊，还好啊。哦，谢谢。哎，七月，听我说。七月，你一大早上哪儿去了？怎么跟鳌拜在一块儿？坐下吃饭了。哎呀，那我就不客气了啊。你不是刚刚才吃饱的吗？是吃饱了。哎，可是一家人在一起吃饭了，感觉很好啊。你说是不是，七月？谁跟你是一家人呢？你姓敖，我姓姜，哎，哎，嫂子，娶了长满的感觉是不是很好啊？正所谓入得了厨房，出得了厅堂，这种媳妇上哪找去啊？警告你啊，不要再提那两个字啊！哪两个字？媳妇啊？你还说？那回头我连入赘两个字我都不说了，行不行？是不是讨打？消消气，消消气啊！哎，你什么时候走啊？月底之前要报到了。这么说。你这两天就要走了？是啊。马叔啊，哎，小薇，该改口了，快叫满爹。啊？叫什么无所谓了，别说他，连我自己都没习惯。满爹。你这臭小子。郑州一定很好玩吧？你带我去吧。这个傻孩子，大人出去做事，你跟着会害手害脚的。是啊。哎，小薇，我们一起去送你满爹一程，好不好啊？哎，对呀。我已经向介绍人请了两天假，我们一家人送你满天上路。你刚刚说什么？我说我和你们一家人送长满上路。这还差不多。吃你的饭吧，省得被骂。谢谢。快吃吧。你知道今天为什么新月跟我一块上街吃早点吗？不过吃顿饭嘛，干嘛那么兴奋呢？当然不止这些啦，他亲口答应我，决定接受我对他的追求。死心不改还说谎，你真是狗改不了吃屎啊！哎，他讲什么你都听见了，用得着听他说吗？这句话用在你身上最恰当了。想追新月啊，省省吧。可是他亲口答应我了，不要再想了。哎，我已经答应新月了，从今以后严守三戒。什么三戒啊？戒酒、戒赌、戒嫖啊！说说，别当真。其实就算不为了新月，我一直都在想，老这么一事无成，也不是办法。哇，真的这么认真了？哎，两位大人，五两吧，五两吧，散开了。鳌拜，进去了，进去赌就会发了。我不说，新月不会知道的。哎，赌啊！我刚发过誓，你不要害我啊！哇，为了新月真的那么有决心啊？那当然，怎么了？好，你跟我来，来来来来来，你听好了啊，我要告诉你个秘密，在我家收留了个东林乱党，还是堂主呢。南路，喂，这么大事想要我死啊？喂，窝藏罪犯是要砍头的，你不怕啊？新月坚持要救他，我有什么办法？那他为什么这么做？他说，既然大家都是汉人，不可以见死不救啊。那其他乱党藏在哪儿？
已经躲在一个很隐秘的地方，但是我明天要走了，我实在放心不下，你帮我想想办法了。行，我想想办法帮他们今天晚上离开。我跟你们说，我们上玉泉山，我们不是要去江南通知孟先生吗？没错，时局紧张，上任那天咱们要连夜出城。对，想走没那么容易。哼，你想怎么样？你很快就会知道。掌柜，王大哥，你可真厉害！带他回去领赏。哎，千万别让长满知道，懂了？大哥，你放心吧，带他走。哎，你不是要请几天假去送你兄弟一程吗？怎么又来了？回头命大人，属下抓了几名乱党，正押在建瑞营的牢中。好，做得好！想不到你小子在休假前还这么卖力工作，好样的！多谢统领夸奖。这是赏给你的银票，好好干，拿着。多谢统领大人。下去吧。是。喂，你不是吧？连草菇都要带走啊？这些不是普通的草菇，是我主菜的秘密武器。到京城能不能扬名立万，就全靠它了。乔大哥，敖大哥也在啊。你俩今天吃什么药了？怎么突然跟我这称兄道弟？你们两个突然跑来，是不是家里有事啊？没事。我们是特意来找你们的。什么事儿？哦，你们来送行啊？时间弄错了，回去吧。不是。是找我是吧？说。是这样的，我来说吧。其实我和周全从小在江家打工，自从钱庄被封了之后呢，我们两个兄弟的饭碗就等于没有了着落。不会吧？他们又没说要辞退你们。再说你俩对他忠心耿耿，整天没是个不是个办法。其实我和周全也想出人头地，所以想换份工作。不会吧？江家一下把你们当成媳妇，连你们两个都想走？对呀，你们这么做就很不讲义气了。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其实你不知道，鳌拜大哥，我和周雪一直都很羡慕你。我羡慕我啊？其实我们好像和鳌拜大哥一样，做一番大事业。我没听错吧？哎，你看我像干大事的人吗？跟他们比像啊。哎呀，看来你俩今天是有求于我啊。什么事说来听听，我这人一向喜欢帮人。我们想到建王旗当差，帮个忙。来来，就算当个小兵也可以。就你们俩，行不行？哎，尤其是你，二不了我少说话多做事了，有鳌拜大哥罩着，没问题。好，我带你们看看。你保证他们能马上上工吗？哪有那么快啊，我先带他们见识见识。谢谢鳌拜大哥。哎，我告诉你们啊，这当兵啊，要比你们平时啊在钱庄里头这个当打手收烂账强太多了。你看我们平时操练完了以后就没事了，哎，就是自由活动时间，你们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，这真是太好了。哎，我告诉你啊，吃住全是公家的，你看料他们穿这身军服，比你们这个神气多了。是很神气的。当然啊，鳌拜，来来来，再赌两把。来呀！哎，我戒赌了，你玩的开心点啊！我赌了啊！鳌拜大哥，来，咱们玩，咱们玩。我们俩能不能？你们赌，赌赌赢钱。今天怎么那么有兴趣要我带你去参观建瑞营啊？今天天气好啊，我心情好，所以想出来走一走。你不是为了想见鳌拜吧？我以为那小子在撒谎，原来是真的。你想到哪儿去了？我只是想走一走，真的不是来看鳌拜的。
是就承认了，鳌拜不错，很够义气的。这一路上，你一直在替鳌拜说好话，好像我不选择他就是我的损失似的。除了优点，难道鳌拜就没有一点缺点吗？他的缺点就是我的缺点。你姐姐能够接受我，你为什么不能接受他呢？他是他，我是我，我怎么能够跟他比？你不是常说姐妹同心？同一条心不等于给他同一条船，否则江心月岂不是变成江霞了？你试着欣赏他还有优点的。什么优点？他聪明又有本事，说武功也赢过我。会武功又不能当饭吃，像你有这么好的厨艺才实用。那真是好奇怪啊，你说不喜欢又来看他，你不觉得自相矛盾吗？反正只是来探班，多了解他一点会对我好一点。我要看看你的朋友是不是像你说的有这么多的优点。